只要几块几10块，但巨好用的变美小工具，今天一次性大放送，让懒人每天多睡2小时。强烈建议每个秃头女孩搞一个这，就几10块钱，但能让上药的过程轻松很多。之前我也买过好几种上药器，要么上个均匀，要么疯狂漏药。这个呢，它是手捏出药的，上的克制又均匀，而且有红光加震动按摩，按完头皮酥酥麻麻的，很舒服。谁跟我一样不想洗头是因为懒得吹头发，每次吹个头手举个20分钟，跟练了个美丽芭蕾似的。有了这指甲，你就把吹风机往上一放，它还能灵活调节指甲的弧度，吹头顶吹发尾，玩会手机的功夫，头发就吹干了。然后这个梳子，别看它长得像刷鞋的，有了它，头你都得失业。尤其是沙发自来卷，吹头发的时候你就用这个鬃毛梳，一夹，边梳边吹，头发跟抛光似的，又直又顺滑。我每天起床第一件事就是用它梳发尾，乱七八糟打结的头发一下就梳开了，真的牛！说咱夹不明白定位夹的，你就用它。这个是很多明星在应试都会用的高颅顶神器，洗漱完直接往头上一插，化完妆取下来就自动拥有高颅顶了。搞不好每天动动多睡10分钟，这不马上就要到穿凉鞋的季节了。头等我划破丝袜的脚后跟，也该去死皮了。之前给你们推荐过电动的去死皮器，结果最近我发现还是手动挡更好用，12块钱，什么陈年老茧死皮都给你磨得服服帖帖的。这个淘汰用的喷油壶，不允许任何人忤逆你。想以油养肤，根本不用买博主专门的喷油瓶，你就上平行系搜雾化喷油壶，把你的身体油倒进去，还可以自己 remix 一下，往身上一喷，严格控制用量，它喷的老均匀了。还有专门抹身体乳的手套，那种比较厚重的身体乳啊，平时你吭哧半天都抹不均匀，用这个2下就抹匀了，还不粘手。夏天还能用它抹身体素颜霜。太阳光快蹭衣服了，感谢科技，让咱再懒都有办法变美。